咱们上面讲过，在睡眠过程中观察呼吸的问题，在这里还有一个特别重要的疾病，一定要跟大家在这儿分享了。这个病通常可以理解为打鼾，但是它有一个学名，这个病名叫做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，医学上我们有时候也简称叫 OSAS。它的症状主要是出现在夜间睡眠的过程中，但是由于夜间的症状，它也会影响到白天的症状。咱们先说夜间症状，夜间最明显的是打鼾。过去认为打鼾是睡眠睡得好，其实现在可真不是这个样子的。还有特别重要的就是会出现呼吸暂停或者是低通气，这就对人体带来了非常严重的影响。白天精神不好，乏力，影响白天的工作，总觉得睡了跟没睡一个样，这就是可能很多时候是有担心有这个病的，就是 OSAS。 那这个病诊断它需要怎么诊断？它是需要在夜间做个多导睡眠图，就是在你身上带上很多的，像做心电图大家都做过啊，带上很多的导联，有观察心电图的，有观察肌肉活动的，有观察眼动的，这都是观察在睡眠过程中人体一切的活动，根据这个来分析是不是存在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，这是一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呢，不要小看打呼噜这个现象，它会带来很多严重的问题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夜间睡着了，本身应该正常供氧了，如果你出现了呼吸暂停或者是低通气，氧气就不够了，它会带来很多脏器的损害，比如说它会损害心脏，会损害肾脏，会损害血管等等。所以说打呼噜不代表你睡得好，而是代表你睡得不好，它会出现很多的对机体很多的损害，这是病，得治，得检查。所以这是我反复跟大家提醒的啊。